美国男篮拒绝入驻奥运村。巴黎奥运会即将开幕，各国运动员已经陆续搬入奥运村，网上吐槽巴黎奥运村住宿设施简陋，差得屡见不鲜，而美国男篮却从来没有这方面的顾虑，他们花巨资租下一个五星级酒店作为运动员的宿舍。而这也不是他们第一次不住奥运村，自从1992年巴塞罗那奥运会以来，美国男篮已经有整整32年没有入住过奥运村，而这很大一部分原因是因为美国男篮运动员体型高大，奥运村的住宿环境无法满足这些大个子的需求。另一个原因是他们太有钱了，据统计，美国男篮12人的总年薪高达惊人的 5.04 亿美元。而对待这些身价不菲的球员，美国男篮出于隐私安全的保护，给他们提供了更为优越和舒适的居住环境。至于安全问题，美国篮协也是为他们提供了非常安全的设施。在2016年里约奥运会，美国男篮就选择了一辆豪华游艇作为他们的宿舍。据当时介绍，这个游艇有多达200多个豪华房间，游泳池、健身房、宴会厅，各种娱乐设施应有尽有。游轮上的玻璃和墙面都是防弹的，还有24小时的安保巡逻。美国男篮在提高运动员居住环境的同时，也给予了非常高的安全设施。不得不说，这美国男篮哪是来打比赛的，简直就是来旅游的呀。